马来西亚肺结核病例正在上升，截至2月14日，全国累计确诊已经超过3161宗，其中沙巴最多，其次是雪兰莪、沙拉越、柔佛以及吉隆坡和布城。病例分布在多个州属，情况不容忽视。所以，如果你咳嗽超过2个星期，真的不能掉以轻心。什么是肺结核？肺结核俗称肺痨，马来语称作 batuk kering， 是一种由结核分支杆菌引起的慢性传染病，主要通过空气传播。当患者咳嗽或打喷嚏时，细菌会随着飞沫散播在空气中，身边的人若吸入细菌，就可能受到感染。不过，一般需要长时间、近距离、频繁接触患者，感染风险才会比较高，并不是擦身而过就会被传染。大多数感染者不会马上发病，但当免疫力下降时，细菌可能活跃起来，发展成肺结核，而且具有传染性。感染肺结核的症状有咳嗽、咳痰超过2个星期，此外还可能出现体重下降、食欲不振、夜间盗汗、疲倦无力、低烧、胸痛，严重时甚至会咳血。一般感冒的咳嗽大约1周左右会好转，如果超过2个星期仍未改善，就应该提高警惕并尽早检查。治疗方式：肺结核是可以治疗的，但必须持续服药4到6个月，并且完成整个疗程。如果自行停药，可能导致细菌产生耐药性，让治疗变得更加困难。在马来西亚，新生儿都会接种 BCG 疫苗，手臂上的小疤痕就是预防严重结核病的标志。为了降低传播风险，卫生部提醒大家，咳嗽或打喷嚏时注意礼仪，保持室内空气流通。若出现症状或在人群密集场所，请佩戴口罩。最重要的是，如果咳嗽持续超过2周或出现其他相关症状，一定要及时就医。